那我现在讲话的时候呢，我要试着去移动看看，那看看这几台相机，如果是 Sony ZV-1跟 Sony 的 RX100M7，它应该我在后面讲话的时候，它收音的声音呢应该是会比较小的，而 RX100M5的话收音会比较大声，因为它是全指向性。那麦克风的指向性好处呢，就是你可以只收到你想要收到的地方的声音。那附近又有车子经过哦，那所以如果车子还没经过的时候 ，RX100期待跟 ZV-1声音应该会比较小。但是呢，理论上 RX100不对，但理论上 ZV-1的收音的品质应该是会比较好的哦。然后3台相机我都有把风切声的关闭的功能关掉，因为呢，就是如果把这个功能打开的话，声音会变得比较闷。那所以RX100M7跟 M5，因为上面没有麦克风毛罩，所以在收音的时候呢，可能就会比较有大的风切声哦。OK， 我目前大概是距离大概1公尺的距离。那如果我到2公尺的时候讲话，那大概会是这样的音量。那如果是麦克风的指向性比较类似枪型或是枪指向型，比较超新型的那种指向型的话，那它站得越远，它就收得越清楚。那相反的，如果稍微偏一点的话，就是比较收不到。好 ，OK。